前男友让我做他一日女友。知道今天什么身份吗？什么身份啊？朋友啊。我可没答应你啊。哎，你耍赖是吧？我只是说今天做一天情侣，但是我们要换一下身份。怎么换？我当男朋友，你当女朋友，我来安排行程。不是玩这么花吗？啊，今天怕你心怀不轨啊。哎呦，你这防备心有点太强了吧？行不行？不行，算了啊，走了。哎，行，那今天什么安排啊，汤总？叫什么汤总啊？叫老公。一来就玩这么狠的、啊，嗯，给你加深一下印象。行，那我们现在去哪里啊？想一下，妈，卡粉了，烦死了。哎哎，干什么？去哪里啊？补妆啊！赶紧补救一下！补贴多了。怎么这么慢啊？顺便买了个奶茶呢，给你。冰的。怎么了？今天不能喝冰的？可以啊，我当然可以啊！啊，嚯！你又看什么看？画的不错嘛，好多了啊。要你说喝你的奶茶吧。不尝一口你的。我都很冰的。没事啊，我可以的。啥意思？舍不得啊，这表情、啊、不是，那不你尝一口我的。怎么了？嫌弃我啊？哦，不是不是，那你喝一口。前面有巧克力味，那是我的唇膏啊。傻瓜，无语死了。那我们现在去干什么？逛街喽。哦，吃一下这个，我感觉很适合你。哦，怎么样？还是带我的眼光，果然。走吧。干什么？买了呀。买了，这就买了、啊、对啊，我给我女朋友买的墨镜怎么了？啊，花太多。哎呀，算了，别买了吧。乖，送你啊。逛你逛完了，咱们该去看电影了。行啊，去哪看？我买票。没有。不是吧？怎么是我约你，但都是你在花钱和做计划呀？因为说了呀，我们要互换身份。好好好。在干什么？啊？要过马路了，危险！哥哥保护你。好，你也是套路上的啊。哎呀，妹妹的手好小啊，来跟哥哥比比。不是我有这么油吗？啊？体验一下你们男生的视角喽。你们出来约会又要做计划又要花钱，真挺不容易的。嗨，那跟喜欢的人出来嘛，就还好了。哦，难怪说你们男生的软肋就是，你越理解他，他就越温柔；你越关心他，他就越爱你；你越为他省钱，他就越给你花钱；你越理解他的不容易，他就拼了命的对你好。好好好好好，现在也算是被你拿捏住了啊。我们想看电影啊。我们家新换了个电视，要不要去参加一下首映礼啊？